每一个月的十号，你虔诚的修莲华生大士本尊法，你向他祈求，他是随时可以现身在你的面前，他会现身在你的面前，能够帮助你的，在你修行上有什么困难，他会现身，或者在梦中，或者在你的眼前现身给你看，啊，光明灿烂，莲华生大士，三身合一的莲华生大士，每一个月的十号，你修他的法，他就会垂加护。他有这样子讲过，而且有什么修法上的难题，他都可以帮助你。